上风景，那个不是他被留在地上的目的，懂不懂？他被留在的目的就是叫死，不是？他留在地上的目的，你刚刚都讲了，就是为了接受一个比以诺更这个具有这个重大意义的托付。阿门。好，那我为什么问这个问题呢？因为我们都羡慕被提，对不对嘛？没有人不羡慕被提。阿门。那但是你要知道，被提这件事是在世代的末了，是在世代末了，对不对？今天照常规不可能再有人像以诺，你在活在地上一半主还没有来你就被提，照常规是不会的，或许会有陈立庸可能熟的不能再熟了，或者郭地龙熟的已经不能再熟了，再不提就熟过。可以。这是不可能嘛，对不对？但是我的意思也就是说，如果照着时代的顺序来讲，这里就有点说不通，对不对？如果我们都成熟了被提了，我问你，谁建造方舟？对。所以我愿意后面传输一个观念，就是说，创世纪它完全是一个从生命的历程的角度来写的一本书。你不能这么矮板，照着时代的顺序来读，有些地方是读不通的。好，创世纪第1章简单说就是给你看见，借着创造的一个简要说明，来给你看见神圣生命在我们的里面那个发展和成长的过程。不用在这里细说了，对不对？这个6天，第7天他就安息，对不对？但是这里是一个图画而已，对不对？借着整个万物的创造是一个图画，然后呢，从第3章开始一直到第5章，他就借着一个一个的活的事件和活的人来给你看见这个图画它是怎么发展出来的，清楚吗？好，比方说创世第1章给你看见神的创造，首先3个来了，这应该大家都记得很清楚。第一个灵来，第二光来。为什么需要有这3个来？因为在这之前，整个宇宙经历一个大的背叛变动，就渊面黑暗，一塌糊涂，对不对嘛？好，所以它需要有3个来，对不对？我再说，第一个是灵来，灵来就是神来，对不对？灵来了做什么？运行在水面上，赋役在水面上。第二就是光，话聊，因为神说话，对不对？对。神说话。然后第3就是光来，对不对？光来之后就带进什么？3个分开，对不对？光与暗就分开了。然后空气以上的水，空气以下的水分开。最重要第3天，陆地从死水就生出来，也分开了，这样清楚吗？然后第4天光体出来之后，恢复了之后，第5天、第6天就给你看见，前面都还是生命的萌发，因为第3天陆地出来之后，哇，整个的地上各种的这个植物啊，这个树木都蓬勃长出来了，对不对嘛？然后经过第4天有这个生命的这个就是光体出来之后，就不只有生命的萌发，而且有生命的成长了，对不对？第5天首先看见海里的鱼表征它胜过世界，空中的鸟表征它什么？它能够超越，对不对？升空。然后第6天最高的生命就是兽，然后再来就是人，对不对？兽是什么？就是它能够在地上来服侍，来背重。你看这个顺序很特别，先是鱼在海里，然后变成鸟可以飞腾，这个我们都可以理解，对不对？怎么飞上去之后又下来了呢？因为第6天先造兽啊，兽不会飞了，鸟飞在天上不是很好吗？对不对？假如上面让你飞上去，我们都不愿意下来了，对不对？但是第6天竟然又造一个叫兽，兽回到地上来了，这是不是一个倒退呢？但是很特别啊，完了以后兽回到地上，然后再来就是人的生命长出来，结果就是第7天安息就进来了。为什么第7天安息就进来？因为神所有的东西都造完了，在地上有一个代表他的生命能彰显他，对不对呢？因为我讲的太快，你们跟不上，这段我们应该是非常熟悉的。好，那现在你就来看，这个如果只在创世纪第1章有这么一个图画，都不实际了吧？所以从那个第3章开始，他就把整个这个图画用真人真事演给你看，清楚吗？好，这个第3章开头你看人堕落了，对不对？人吃了知识善恶树的果子，吃了知识善恶树的果子之后，你看见没有？他就开始重演创世纪第1章那一幅一幅的图画，我给你看。这个人堕落之后，马上这个3章第8节就说了一件事，叫天凉的时候。天为什么会凉呢？因为起风了嘛。这个注解就说微风嘛，对不对？这个圣经中这个风啊，都是这个来自
撒旦，那就是表征是撒旦、邪灵、污鬼、空中的这个，懂吗？如果是来自神，它都是连于灵，清楚吗？好，它是天起了凉风啊，就表示什么？表示灵来了。我怎么这么讲呢？因为当天起风的时候，神就在园中行走。你有没有发现这个图画就跟开头那个创纪1章一样？灵来了，对不对？复议在这个水面上，清不清楚？好，然后第二呢，这个不止灵来了，第二就是这个话来了。神行走在园中干什么？他就说话了。他不是就说，他就怎样呼唤那人说你在哪里，对不对呢？我问你，神真的不知道亚当在哪里？当然知道嘛，对不对？这样的问是为着让亚当遇见一个深处的，就是神的光照。对，所以这个第二个就是说话，神说什么？神一说话，第一个一定是带来光。对，你怎么证明这里有神的话呢？我不是问今天早上我们丰富不丰富，讲的好不好，头头是道不头头是道，这些都不一定表示神的话。你到公会讲的人很多的，对不对？我只问今天早上这么一路下来，我们听了这么多话，你有没有遇见光啊？你有没有摸出一个亮起来的东西？对不对呢？好，这就是那个光来了，对不对呢？好，神呼唤那人，你在哪里？然后那人就说：“哎，我听见你的声音，我就躲起来了，对不对？”好，在这边你看见没？这都是创世纪的第1章的重演啊，给你看见3个来，然后呢，接着就有3个分开，对不对？分开的第一个是什么？光跟暗就分开，对不对？当这个亚当在那里躲起来的时候，神就说：“你莫非吃了那个我吩咐你不可以吃的果子呢？那棵树叫知识善的树，清不清楚？然后呢，另外一棵是生命树。这里啊，我提一下，后面这3个分开，根据3件对比的事。第一个就是生命树，还有知识善的树，这就是什么？光与暗分开。你可以的，吃知识善的树的果子，叫你大有知识、大有头脑、大有博学、神学教授，你仍然在黑暗，对不对呢？主的话来，乃是叫我们得着光，光是为着生命的，对不对？所以神进来之后，他说：“你莫非吃了那棵我吩咐你不可吃的果子？”这就给你看见第一组对比的事物：生命树、知识善树。最大的不同是什么？都是树哎，都有果子，但是吃了就知道。最大的不同就是什么？就是，哎，我刚刚讲了，光暗分开，对不对？他就认识了，有一个东西，它是在光中是生命，有一个东西，它是把人带到黑暗里是知识。好，第二组的对比是什么？2个兄弟，对不对？2个兄弟，这个不止亚伯献祭，该隐不是去打电动玩去赌博啊，他也献祭了，清不清了？2个人做的都是好事，但是呢，他们需要一个分开，叫上与下的分开。上与下的分开是连于什么？价值的，清不清楚？你做的也很好，但是价值不高，都是人的劳力，在神咒诅之下，你汗流满面才得糊口，然后这个咒诅的结果来献给神，对不对？这怎么能讨神的喜悦呢？所以约翰也是死的，不是约翰这个，他这个叫什么？该隐，对不对？他这个没有光啊，他就在黑暗里一直往前，越来越难以挽回，对不对？他就转过来，我也献祭，而且我献祭比亚伯还辛苦。你知道亚伯为什么在田里被打死吗？因为亚伯全时间嘛，他养羊不能吃，献给神，完了他吃什么？都是到田里跟哥哥要东西。所以哥哥啊给弟弟，然后哥哥献给神，你知道吗？然后献给神，神还不要哥哥，你想做这个哥哥火不火大？来到田里，到厕所去，走，哥哥火大，对不对嘛？因为他真是在黑暗里，对不对？所以第二组的对比就是2个兄弟。给你看见上与下分开，神把这2个兄弟摆给我们看，就是叫我们不要只是做所谓献祭的事。以扫也献祭，撒母耳责备他，对不对？不是你献不献，是你怎么献，是你献什么。这里有一个上与下的分开。第3就是水与陆地的分开，对不对？就是带进生命，对不对？那这第3组的这个水与陆的分开，就是根据第4章、第5章有2个家谱。你看见这个3个分开。3组事物，第一个是2棵树，第2个是2个兄弟，第3是2组家谱。到了第4章该隐的家谱，对不对？那边你看见哇，他们发明许多的东西，但是都是把人带到离神越远，对抗神，不要神。但第5章看见亚当的家谱，
生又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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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生又活。哎呀，那里你有没有觉得就像进到第3天一样？当陆地从水里起来之后，整个的地就充满了生命啊！树也出来了，草也出来了，植物也出来了，满了生命，对不对？好，接着第4天光体出来之后，第5天嘛，就我现在要讲的重点。第5天是什么？就是以诺与神同行，他就被提了，他就是那个鸟的生命。但是这是不够的，神的安息不能停留在鸟的生命，神的安息还要再往前。所以呢，就有这个挪亚出来，挪亚也与神同行，不是准备被提，是准备在地上来服侍，来低肩背重，来成为一个建造方舟、转移时代的人。我差不多结束到这里就可以了。谢谢你们领会吗？对不对？我们要过一个被提、翱翔在空中超越的生活。但弟兄们，神今天仍然把我们留在地上，乃是为着一个更重大的托付。阿门。好，结束。你看，挪亚的名字叫安息。挪亚出来了，方舟出来了，神的工作就成功了，他就能够带我们进入永远的安息。好，下一周的题目。